可以做蒙汗药，有没有蒙汗药里面？刚才下了一点。搞错了，再来。自然笔记到底是什么？五龙潭这一条生态长廊，生物多样性复杂且有趣。带着孩子暂别城市的钢筋水泥，去五龙潭聆听大自然的呼吸，邂逅野生动植物，感受万物生长的蓬勃，你一定会收获比教科书更生动的自然笔记。这地方很幽静，我刚才看到那个红嘴来雀，那个红嘴来雀是很多人经常会问我的，对，掉了个树枝了，飞过去，那个尾羽很长很长的，特别漂亮，它的那个嘴特红的，所以叫红嘴来雀。它跟乌鸦是近亲，都是属于鸦科的那个鸟类。马鹿，对，就是我们俗称的叫那个什么千足鼠，然后生活在山里面比较阴湿的一些地方。我们这个山里是蛮多的，这是那个银杏大茶蛾的那个蛹，哎，这个时候应该还没出来。我们银杏大茶蛾要到秋季才能那个出来的，就是去年留下来的那个结啊。有可能。叫八角酥，它是可以做蒙汗药，它可以把人蒙倒，要不要试一下？我们给你下了药的那个，有个东西吃一下好不好？有没有蒙汗药里面？干干净净。刚才下了一点。非常有幸能成为全国首个自然笔记创作营的推荐官。宁波的生态之美、生物多样性一点不比云南西双版纳的线路差。自然笔记是我们阅读大自然的方式，它记录了创作者和自然对话的美好瞬间。我非常希望我们的孩子们可以走进大自然，去阅读、观察、聆听大自然带给我们的生命的惊喜，去发现生物的多样性。我觉得这是一场非常有意思且有意义的自然教育。